这咖喱石斑鱼自己炒的香料就是特别香，学会炒咖喱总酱，煮出古早味。我使用 Bobby's 这2款粉，加少许水搅拌成糊状，热锅下油，蒜末、小葱末、香芒碎，炒至金黄，咖喱糊翻炒逼出油，咖喱叶炒香。我用这款海鲜辣椒，里面有鱿鱼、虾米、银鱼，加入这款虾米辣椒，增添香气，翻炒均匀，待凉后装进瓶子，冰箱冷藏，要用时取出，翻炒一下即可。还有一半在锅里等下备用。热锅下油，把咸鱼块煎响，取出备用。剩下的 curry paste 加水，加入咸鱼会更香，盐、糖、大3高调味。豆腐焖煮一下，加入新鲜的石斑鱼，再来倒入新鲜椰浆，然后加入番茄、茄子和羊角豆煮至熟，一锅美味的咖喱鱼就可以上桌了。哇，真的好香，迫不及待开餐啦！鱼肉鲜嫩，浓郁的咖喱汁配上白米饭，实在太好吃了，赶快学起来吧！